来了，简单了，到点了，开始捡蛋。这里边今天是5个鸭蛋，这里边今天就一个呀，就这一个。这里还是5个。这里边6个，这窝能多点，这是8个，这里边4个鸭蛋，这窝还是4个，这块有3个，这里边今天不少，这是11个。应该是4个，8个，一共11个。地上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。这边这有1个，这里边是6个，这边还不错，这里5个鸭蛋。这窝是7个，这里边今天4个，这里边是5个。这里边1个绿壳鸡蛋，这地上还有个鸭蛋呢。哎，下这儿来了，这是几个？这块今天也不少啊，4个鸭蛋，照这么样，4个，这几个可埋汰呀。这今天是3个鹅蛋，个头都不小，都挺大。看，这块还是2个鸡蛋，一个粉壳，一个绿壳。这里边是1个鹅蛋呢，1个，就这1个。这非洲雁又跑这儿来下蛋了，这有2个，哎，哪儿都能下，逮个犄角旮旯就开始下蛋。这里今天是3个鸡蛋，3个，这里边2个，这珍珠鸡今天没带人，这里边有俩，这窝俩，
这里边是4个鸡蛋，这里有2个，咱鹅蛋现在是4个，应该是，看看今天能有几个。这里边3个，这是非洲雁的蛋，4个加3个7个，再加1个非洲雁的蛋。这里边是2个，就是9个了。这窝是1个鸭蛋，1个鹅蛋。这绿的是鸭蛋，这鸭子跑这儿来了，就是10个鹅蛋。你这儿有没有？有1个鹅蛋，1个鸡蛋，就是11个鹅蛋，没了。诶，这里边这碎了个鸡蛋呢，鸡蛋皮在这儿呢。刚才一扒拉一晃，我感觉是吗？先看看他这有没有蛋吧。昨天是没有，估计今天也是够呛了。看，抬抬，看看，没有，就这还是这一个假的。搂着吧，搂着吧。这里边2个鸡蛋，这窝3个鸡蛋。这里3个，这边这里今天也没有，这个也没有蛋。他这块儿，哎，我看看，他这今天也没有蛋。这块有个鹅蛋，怎么下这儿来了？还让鸡爬了出来，个头还挺大。这个1个，这里边今儿可没有啊。这窝是9个鸡蛋，有5个、4个，一共是9个。这里边是7个，这里也不少，也是7个。这窝是6个鸡蛋。这里边是5个，这窝9个，这里边5个鸡蛋，这又一个畸形的，长得憋憋着。这窝是7个，这里边5个。这窝也不少啊，4个、8个、
一共13个。哎，13个鸡蛋。这里边6个。这个也是6个鸡蛋。哎呀，这窝是3个。这里边5个。这里边有蛋碎了，那蛋壳在那儿呢。碎蛋壳，这里边7个。这窝是5个。这里边是8个鸡蛋。这里边还是8个，照这么样的蛋，照这埋汰呀。这窝是7个。所以咱换个筐接着捡。这窝5个。这里边6个。这里边还是6个。这里边鸡蛋今天挺多的。哎，这是非洲雁蛋，这是3个鸡蛋，1个非洲雁蛋，只有4个，7个鸡蛋，9个，这好像也是非洲雁下的蛋，是，一共是9个鸡蛋，2个非洲雁的蛋。这里边还有俩鸡蛋。这窝今天6个鸡蛋。6个，这还粘在这，给它整下去。哟，这里边3个鸡蛋。这里边1个，这里边2个，这是4个，还是4个，这里边今天就1个。这里有个大的，看这大蛋，不小吧？1个，加4个，5个，一共是9个。这里边这是有蛋碎了，看这粘的。一共9个，这是5个，
9个，这里边5个鸡蛋，这里也还行啊，这里边一共是8个鸡蛋。8个，他这也不少，这家伙也不小，挺大个人。5个，9个，一共11个。这里边5个，4个，这还有1个，有1个鸡蛋，就这些，剪完了啊。咱就收工了，明儿见吧，拜拜。